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即将步入10月，迎来长假，秋天的气息越来越浓，此后气温起起落落，大家要注意添衣服，适当保暖。照理说，秋天要贴秋膘，但专家提醒，更应该吃一些降火去燥的食物。进入深秋，是肺和鼻子先意识到的。这阵子明显感觉皮肤开始紧绷了，早上起来就像咽部像被粘液粘住了一样，不停的想清嗓。偶尔睡觉，嗓子鼻腔就跟塞了一坨棉花一样，会被憋醒，特别影响休息。秋季由湿转燥，燥邪加痰邪又会加重肺部损伤，表现出为气短乏力、胸闷、痰黏、口黏、口臭、鼻塞、喷嚏、咽喉干燥、干咳等。专家告诉我们，肺属金，与秋气相应，作为我们人体的接触外界的防线，肺对其他脏腑有覆盖保护作用，而且身体垃圾清干净了，贴秋膘的时候才能补得进去、润得进去，否则等于白费。像我朋友这一段时间就一直在咳嗽，结果突然有一天嘎嘣一声把肋骨都咳断了。肺主皮毛，肺不好还会带来皮肤粗糙、起皮，出现色斑和皱纹，还没到老年，走在路上就被人叫做奶奶太扎心了。隔壁王阿姨说，皮肤变得越来越干燥，还没有弹性。想要保护肺部和皮肤年轻的状态，内调才是更要重视的。吃什么怎么吃都值得好好去琢磨。五色入五脏，白色入肺。中国中医科学院旺基医院霍明艳教授告诉我们，银耳是非常不错的食材，经常喝银耳对女人的好处确实太多了，尤其是现在正当吃。像我认识一位阿姨，60多岁了，看上去却像36到37的面容，和女儿出去都能像姐妹似的。她的窍门就是坚持连续喝这款食疗方，今天就把这款食疗方分享给大家。首先准备一朵银耳，银耳是一种滋补养生的食材，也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很常见的食材，不仅口感鲜美，而且营养价值非常丰富，比如蛋白质、氨基酸、脂肪、铁、锌、膳食纤维、多糖等，对我们身体健康具有非常重要的意义，在中医和现代医学中备受关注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滋补养生。银耳是一种营养价值非常丰富的食材，比如蛋白质、脂肪、多种氨基酸、矿物质和糖类等，这些成分有助于补充我们身体中所需的多种营养物质，具有很好的滋补养生功效。第二，润肺养胃。银耳是一种营养丰富的食用菌，被传统中医认为是一种滋阴润肺的食物，对于肺燥干咳、咽喉干燥、久咳喉痒、痰中带血的症状有比较好的辅助作用。第三，美容养颜。银耳中含有丰富的天然植物性胶质，对皮肤有很好的滋润功效，有助于提高皮肤的保湿能力，改善干燥和粗糙的皮肤，祛斑淡斑，去除黄褐斑，使皮肤看起来更加光滑细腻，从而起到美容养颜的作用。第四，辅助调节血脂。银耳中的多糖有助于降低血清总胆固醇和甘油三酯的含量，从而起到预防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五，增强免疫力。银耳中含有丰富的多糖类物质，这些成分能够帮助刺激和增强身体免疫系统功能，增强抵抗力，对预防感冒和其他疾病具有很好的辅助作用。第六，润肠通便。银耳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，可以帮助肠道蠕动，加速食物的消化与吸收，从而起到促进排便、预防便秘的问题。第七，促进睡眠质量。银耳被传统认为是一种具有滋阴功效的食材，同时还具有银耳多糖和天然植物胶原蛋白，这些成分有助于缓解失眠和焦虑的状态，改善我们的睡眠质量。泡发好的银耳去掉根部，然后用手捏碎，再用清水对折冲洗干净。冲洗干净的银耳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小节铁棍山药，
铁棍山药是一种很常见的蔬菜，被广泛应用于中医药和食疗中，具有多种营养价值和好处。第一，山药具有益气养阴的功效，能够滋补肺、脾、胃、肾等脏腑，有助于改善体质，增强免疫力。第二，山药还具有补肾壮阳的作用，对于肾虚引起的腰膝酸软、遗精早泄等有一定的疗效。第三，山药对于调理肠胃功能也有显著的效果，能够缓解消化不良、胃痛、腹泻的症状。第四，山药还被认为具有降血糖、降血脂的作用，适合糖尿病和高血脂的人群食用。第五，山药对于美容养颜也有帮助，能够改善皮肤干燥、粗糙等问题，使肌肤更加润泽光滑。第六，山药还被视为一种滋补食材，可用于调理体质、恢复体力，常用于产后调养或者虚弱人群的滋补补益。山药清香爽口，营养丰富，是人们喜爱的健康食材之一。从古至今，山药就以独特的药用价值和滋补功效，深受人们的喜爱。山药去掉皮，然后剁碎，剁碎好的山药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雪梨。雪梨对于大家来说非常熟悉的水果，特别是其冰糖雪梨的炖品，家喻户晓。雪梨是一种水果梨，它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是比较常见的水果之一。雪梨口感清脆，又嫩又甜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清热止咳。由于雪梨是一种凉性的水果，它含有丰富的葡萄糖和果汁，平常我们食用之后可以起到滋阴润肺的功效。第二，排毒养颜。雪梨富含膳食纤维和一定量的果胶，雪梨具有排毒养颜的功效，这也是雪梨的比较重要的功效之一。通常人们可以分解人体内的各种毒素，让它们在大便中排出体外。第三，补充水分。雪梨最适合的食用季节是在炎热的夏天里，雪梨可以成为我们身体提供丰富的水分，并能有效的清热解毒，能预防夏季中暑的情况。此外，我们多食用一些雪梨，还可以吸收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能够促进胃肠蠕动，缓解消化不良的症状。雪梨洗干净，把它切成雪梨颗粒，切好的雪梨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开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这一个润肺止咳汤就煮好了，然后把它盛入碗里，稍微晾凉就可以直接饮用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